祝大家平安。感谢主有机会来到咱贵教会，在咧三角敬拜上。在去咱直接要去想一个真了紧的地方，就是咱福音传到台湾148年，台湾人信仰所谓成就，照咱前的统计只有4%。是安怎台湾人无要接受耶稣？有真侪理由，内面有一项就是，关于拜祖公的代志。因为信耶稣了后，咱就爱要甲父母上，甲伊所拜神明、公妈，拢爱要甲烧掉。台湾人对这件代志看做真重要，这是一个不孝的行为。互伊做的所做，当然台湾人都无法度接受。为着咱今日爱用淡薄时间来想，看连咱的文化，制作的文化，就是人安怎咱会要制作，要拜祖公。咱基督徒的确真了解咱的文化，甲咱的信仰。而咱台湾人是真注重孝道的民族。假使是庄内若有人不孝，咱拢会袂爱这个人，袂甲伊做朋友，较严重的会甲赶出庄。所以，咱拢真惊讲，互人挂一个标签，讲这个是不孝，安尼咱伫社会比较客气，因为咱真注重人都爱友好生活。若袂晓友好迄个养育生咱饲咱的父母，那安尼伊免哪会通真重视人甲人的关系？所以大家咱真看重就友好生活。为着你伫民间故事的内面就真多，那友好是大人就是普渡，但是呢会感动有天，所以24孝的内底，多数拢是讲这个代志。就是讲，这个孝道会带来福气。事实基督教的圣经真早就安尼讲，伫上帝诫命的内面就甲咱讲，着友好是大人，要互咱伫世间长寿寿，上帝要祝福。所以台湾人无法度接受基督教所讲的友好，主要原因就是咱咧讲的友好，甲台湾人因认为友好有无相像的看法。所以，咱真需要来想讲台湾人到底，就怎样怎样做才叫做友好。咱若清楚咱的文化的时，咱就较容易甲福音定根伫台湾。台湾人对友好，因有几个标准。假如囡仔若细汉的时阵，伊也袂晓趁钱，嘛袂晓斗做事，啊要怎样？是大人有一个标准，就是讲你若听话，安尼叫做乖，叫做受教。啊，咱来换一句话来讲，就是孝顺啊，咱叫做孝顺啊。会晓顺服是大人，你细汉嘛，是大人的安排甲听的内面，要听话就好嘛。啊，所以咱对囡仔的要求无真悬，就是讲伊乖乖听话受教，安尼是大人。就认为这个囝有孝心。那假使是大人讲一句，伊应3句，是大人就讲这是不孝囝，误个，哪会使误叫父母？所以咱对友好真简单的要求，就是讲囝会听是大人的话。当福音传到台湾的时，很多人爱要带咱的乡亲信仰所。感觉真困难，所以有大人就想讲哪里，咱对囡仔就开始有野外报道。野外报道的时，就一寡囡仔会来，啊，咱就会通讲圣经故事，讲耶稣的疼，是毋是将救恩传互伊？啊，咱可以背一个金句，背一句金句了，咱就感觉讲安尼真好，就收伊一个卡片，咱较早叫做卡咯。
送伊一个卡，啊，伊囡仔真欢喜，因为背一个金句，啊，安尼就有一个卡片，这个卡片真水，因为这是美国，还是英国，各所在世界各所在个圣诞卡，假期的圣诞卡，啊，所以把这圣诞卡摕来，分互咱的囡仔，哎呀，早死哦，足喜啊，足喜啊，啊，所以野外报道看得足成功的，就真侪囡仔。 那看到讲迄野外报道的先生来，拢会喊耶稣来啊，耶稣来啊，真欢喜。后来这囡仔信耶稣，看到人也真欢喜，因为大人毋信，咱带囡仔信，啊，互囡仔去带大人信，咱拢安尼想。结果这个囡仔等于去厝的了后，咱无好甲伊教，第一代信耶稣的人，要安怎友好是大人。 结果伊转去了后，是大人都爱拜，伊讲袂用拜，爱跪，袂当跪。啊，昨天食饭还拜鸡，我袂使食。是大人就想讲奇怪，这个囡仔哪即摆哪，我讲一句就甲伊两句，甚至真有主见的囡仔，伊就。 伊个是倒仔顶去讲咧，迄插头啊，迄偶像，阿爸，毋通我遐尼迷信啊，我哩拜这。对这个囡仔来讲，伊是忠心伫主耶稣，因为老师甲教讲就爱为主做见证，爱勇敢壮胆。伊照安尼做，伊真勇敢，真壮胆，会通责备老爸老母是迷信。 伊会通记人记倒这己讲这神明公妈，这拢是骗人的，这是插头啊偶像。对友好的标准，是大人有啥物感受？是安怎有一个宗教会拐诱我的囡仔起来陪伴我？这款的宗教的确毋是咱的宗教，所以甲基督教看作烦教。 尤其早时拢是宣教书记外国来，咱甲外国人，咱嘛甲看做烦恼。所以为大呢，基督教对做烦恼教。最主要是啥？是你第一代信耶稣的人，等你到厝里，就是责备父母，拜偶像，是迷信。甚至较严格讲，上帝无欢喜人拜偶像，拜偶像的人都来落地狱。 假使有一个囡仔对士大人讲这个话，士大人哪有法度接受囡仔所讲的迄个救主耶稣？假使我的囡仔转来责备我，讲我袂信，讲我拜迄是插头啊，我有我的兄弟，有我的姊妹，对这个囡仔来讲，这是伊的阿哥，是伊的阿叔阿伯啊。 我这兄弟姊妹看到我的囝起来侮辱我，我这兄弟姊妹唔准我互伊的囝去礼拜人。虽然伊唔知影教会是啥，伊唔捌听到耶稣是啥，不过看到伊的大兄的囝，伊就去信耶稣，等来侮辱父母，啊那是上好，唔通互伊的囝去。 这个副作用哪来哪严重？互基督教无法度伫台湾定根，伊连甲你听嘛唔。啊，佫讲较快，迄厝边后尾看到爷某某伊囝起来侮辱你，尤其是乡事的时阵。每摆咱家己乡事的时阵，都爱真济仪式，爱拜啊，爱跪啊。 爱孝啊，有足多都爱做的代志。结果信耶稣的人讲我袂当安尼做，公然伫族因这个族的内面做反抗的当中。一个基督徒，我要为着耶稣做见证。我伫一款大场面的时阵，互耶稣介绍，互正人的威美，迄拢是牧师教我的囝教歹去。 今仔日会通公然伫族仔内这族长的头前，侮辱咱的祖先，侮辱咱所拜的神，
传福音的人，往往副作用愈大，互台湾人对基督教如万岁万切基督教。咱就真清楚知影台湾人的有效是啥，就是听话。咱第一大项就违反着咱的伦理道德。基督教要我伫台湾结婚，过去咱拢无爱提起来讨论，无爱提起来反省。咱干那讲台湾人真迷信，台湾人真迷信。咱即刻就反省咱的福音策略，因为咱违反着台湾人孝道文化。咱无搁较好的方法，有因领一。即个新培教运动，长老教会在推动即个事工，请我做特别讲师，就逐所在开班上课，就是要传福音的人知影，要安怎传福音，互咱台湾人，才容易互福音定居伫台湾文化。真需要咱有突破，真需要咱有新的传福音的策略，安尼福音才会当公传。台湾的孝道文化，囡仔若较大汉的时，咱就看起啥物，就是袂使互师大人烦恼。然后师大人烦恼，就叫做不好。因为囡仔较大汉了后，开始爱读书咯，读册咯，去学校有伊的朋友咯。暗时啊，常常的暗转来，做师大人拢真烦恼。查某囝出去无转来，差不多妈妈拢困袂去。有效是啥？以后就唔通互父母烦恼。囡仔，现在囡仔甲以前的囡仔实在真大的无相。真正做父母的人真怨叹。讲伊较早伊做伊即代啊，较早伊即代啊，就爱有效是大人，啊，都搁饲囝。咱即摆吼，一个囝大汉了后，咱就发现着讲，哎哟，我的有效是大人，我即摆毋着有效囝。时代在变啊，咱叫做孝子。一个家庭内面拢甲囡仔看做一上好囡。啊，然后咱有教咱教会的青年，毋通互师大人烦恼。若互师大人烦恼，以台湾人的伦理道德来看，就是不好，因为拢袂晓替父母想。所以有真济伫宗教上。分享喜庆，我哋真正咱的风俗习惯，青年人拢无要守，尤其大家教会拢要遵守教会规矩。所讲的教会规矩，咱来严格讲下，迄是西方的国家的文化。如果咱已经惯习啦，咱念做讲，这就是圣经的文化，毋是？因为大家人拢崇洋，拢爱要学外国。啊，真紧就要学，当然有真侪好的，咱来学。如果有人违反着咱的伦理道德来学，是大人讲就不好。所以有当年咱青年的确爱会了解咱的文化，台湾人的风俗习惯，咱爱尊重，特别是台湾人的信仰。咱基督徒拢无咧尊重台湾人的信仰。甚至到庙的，就会通去为庙去宣告，讲互即个庙倒，甲天照胆。法律已经互人人有选择宗教的自由。伫封建的时代，百姓无法度选择宗教，是皇帝要信什么教，全国都信什么教。所以咱看见原住民，伊还阁是承受古早安尼即款的传统，伊若绝对有信耶稣，贵族的人拢信耶稣，这是咱古代的文化。不过这个时代已经是民主的时代，宪法已经互人人有选择宗教的自由。什么用互咱传福音互人？咱就要批评人的神，批评人的宗教，咱无互人有宗教的自由。愈热心的，愈认真传福音的，往往
讲制造出来副作用，互人反抗基督教是愈多。因为咱无尊重许多人，嘛无尊重咱兄弟姊妹会当选择宗教的自由。这就是今仔基督教的宣告策略，爱改变啊！咱较早会当讲伊迷信，较早会当讲伊真愚妄，即马袂当。较早咱人哋随便怎么批评伊的神，批评伊的宗教，即马袂当。因为法律有互人人保障。为着安尼，基督徒应该了解，袂当搁用以前迄款封建的时代迄款观念，讲较明，迄款殖民地的迄款的观念，中国来较弱的所在，伊要安怎做就安怎做，即马袂通安尼啊。所以台湾人即个要互相尊重，尤其是基督徒，伊敬畏主、听主，学习会晓去尊重人的信仰。唔通要批评人的信仰，尤其是去批评到许大人，互许大人面子往哪里摆啊？这是咱咧讲的伦理道德。咱父母年老的时候，现在是好处的时代，咱较无咧要求讲饲囝后摆互囝饲，较无，不过至少人的老会破病。咱即摆健保嘛真完全，医学嘛真进步，甲较早比起来，即摆加真幸福，互囝儿较无遐济麻烦。毋过囝儿有效是啥？就是会晓讲温柔的话、安慰的话，互父母伫痛苦的病痛内面会当得到温暖。真侪囝拢讲有效，毋过甲许多人破病的时阵。拢是基督徒的媳妇，基督徒的查某囝，上热心、上好心，收远的媳妇边来照顾小孩。那即点基督教做得真好。所以为着咧，咱来发会通安尼搁进一步，毋是干那要弘扬这许大人。咱更加要紧就是讲，会晓个人担当，伫照顾许大人的时阵，会通将福音传互伊。毋通搁亲像以前安尼，你知以前安怎讲？爸，啊你吼，你知影死你要去倒无？若阮信耶稣的人吼，阮会去天堂。啊，你无信耶稣，你要去倒？你知无？后摆你去一个所在，我去一个所在，恁都看袂着啊，你知无？所以你也着信耶稣，后摆咱人斗阵呢。啊，因老爸讲，你去天堂，啊我去倒？啊，就是去地狱啊。什么叫我爱去地狱？是信耶稣上天堂啊，无信耶稣落地狱啊。啊，当然你无要信耶稣，就是要落地狱啊。足有孝心的，虽然真孝心的行为，毋过你讲这话了，老爸真伤心，因为你会上天堂，啊，我就落地狱。咱做囝儿的人，咱做审判官。还袂定罪，就掠去关，闹了代志。你著甲我讲，我犯啥物罪？啥物我无信耶稣，就爱落地狱，这咱讲会通啊？咱较早讨论伊不是？信耶稣上天堂，无信耶稣落地狱。即款的话已经袂通了。有真侪人反对基督教，就是咧讲这，讲咧阿爸的宗教。啊，听伊的话就上天堂，无听伊的话就落地狱，哪有遐尼阿爸？所以咱讲有好是大人，要甲是大人传福音，咱实在爱学习第一代基督徒，要安怎甲即个毋是基督徒的是大人相处，佫真简单，用几句话就会当带伊靠近真理。过去咱无安尼学，咱家来甲审判，甲咱定罪，现在咱需要学习，要安怎带人信耶稣。因父母老了后离开世间，台湾人就感觉足重要。丧礼要办较少闹热的。你知咱台湾人一个人若伫要死的以前，啊咱拢爱甲伊换铺、甲刷铺。啊若咱装呢，啊就囥伫遐头。当然咱眼前有病、有殡仪馆，有真方便。
咱你市内有这种病，有咱再来毋是啊？再来咱更较听头啦，都有足侪仪式，虽然即马真工业化，不过真侪仪式还阁伫保留。比如讲要甲许多人做功德，因感觉无甲做功德袂用，所以就安怎做？但先甲引魂，引魂引个一个牌仔，迄个牌仔叫做灵位，就开始就爱孝，就爱孝，就爱烧库钱互伊，就爱坐放遐直直烧，直直烧，直直烧，因为伊要去迄个所在，听伊讲，外国真厉害。所以为着安尼，就爱烧真济钱互伊，爱一罐一罐拢爱洗钱，若无伊无法度过关，所以就爱靠这个活人，这个时岁，就爱啊，甲烧，甲烧，甲烧，烧真济钱互伊，安尼伊要去迄个所在，才袂互欺负。你知影即款旧桥吼，会欺负新桥，你菜鸟啊，拄才来啊尔，你就绝对会互欺负。所以咱做时岁的人。这丧礼啊，甲做足大足大个，库钱啊烧真济互伊，要创啥？你互阴间的人看，讲较差不多诶，阮老的去你小可照顾咧，哈！你看，阮伫世间安尼是安尼，有钱有势，阮的背景是是真好诶。你互阴间迄个老桥啊，较客气来对待咱的生活。所以当年咱的丧事会办到真热烈。办到真闹热，佫一项就是要换人看，因为囝儿孙还要佫做人呢，所以袂使无做互看。看讲啥？讲我真友好，看讲我啥？看讲我的关系真好，伊将来伊要佫生活，伊要佫甲人斗阵啊。所以咱看咱台湾的这丧礼是愈办愈闹热，是要阴间看，要互阳间看。佫一项上重要。是安怎着爱互时岁来做功德，该引魂超度，因为咱在生活着咧拜神，当咱离开世间的时阵，无咱安尼带去西天，无有啊。所以就爱靠时岁去请道士、请法师来替咱做一寡代志，因为若无的时，灵魂会四界飞，所以爱甲引魂。引魂了，甲做功德，着修灵厝，着爱靠这子孙来做这代志。你知影咱台湾人真注重，就是讲士大人若无甲拜，伊会做孤魂野鬼，无拜变鬼就对了。你若甲拜，就是需要引魂，放喺一个所在，迄个叫做灵位嘛。安尼伊就有归属，有归属的时。就子孙甲拜，所以无生囝对台湾人来讲是不好。什么理由？因为伊死的时阵无人通甲拜，为着无人通甲拜，伊会去变鬼。这个鬼是孤魂野鬼，迄真凄惨的代志。所以家己就真惊，袂通无生囝。虽然时代有改变啦，毋是要靠囝饲人，毋过是要靠子孙。甲人拜，你若无甲我拜，我就大代志。所以为大年即个神主牌是非常重要，是咧表明啥？表明讲我有所想，我有护士通甲我奉养拜我。所以即个牌啊，就爱拜一年，一年了后就叫做啥？爱对年，做对年的时阵，即个牌啊爱甲黑化。爱互伊甲日祖日宗爱合炉，所以就将即个新的即个炉，下迄香灰爱甲倒放咧迄个祖公仔炉的内底，伊叫做夹炉，安尼甲夹起来，安尼即个甲死一年的即个即个灵位才甲黑化，将这个名甲写放咧日祖日宗的即个祖公仔牌内底。这是咱人友好时大人的一个过程。为着呢，这个神主牌，就是要互囝儿通坐通拜。所以拜祖先就较要紧就这个牌。这个牌就是表明啥？
表明我有护士，我有归宿，我无去做鬼。啊，所以若有败我，我必神。所以咱台湾人称作神主，就是我会通针对伫家庭的内面做一个神，啊来照顾厝内底的人。所以为什么呢？查某囝要嫁，后生要娶，真重要要祭祖，要拜祖公。什么理由？就是表示讲我这代，我有子孙通延续落去。特别，若后生要娶新妇，这点是足重要的礼仪。一定要甲新妇后生拢叫伊来祖公的面头前，甲新妇带入来，甲祖公报道。什么理由？就爱祭祖拜祖先，通互士大人的责任移交互囝。所以这个祭祖对台湾人来讲是非常重要的，因为若无过用这个仪式，老爸的责任无完啊。所以咱台湾人才讲一句话：囡仔，咱的囝若无结婚，毋是大人。士大人就认为我的责任还未完，伊无论是30岁、40岁，还未结婚，士大人就认为讲我的责任还未完，囝儿无法度会感受到你即款的想法。什么理由？你30岁、40岁啊？安怎老爸会、老母会感觉伊责任还未完？是因为伊无法度伫因祖公的面前有一个接班人啊。迄个接班的迄个人，就是一定要结婚。结婚的是伫祖公的面前报道，我将这个责任交互子孙，安尼我才会当面对立宗立祖。这是咱的孝道文化。所以就话你囝儿若无结婚，对伊来讲，迄个责任一直未完。啊，你结婚咯，伊就完。你也看，有个人17、8岁就结婚，啊，是大人责任就完了。有个伊会囝40岁啊结婚。是大人讲我责任还未完，啊，到当时才完，就是结婚，这就是祭祖的文化所产生。为着呢，咱讲是大人会过身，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代志，一定爱好好办丧礼。同时呢，就爱保灵厝啊做功德，啊，该有一个位互伊，安尼，互子孙孙继续来拜。这款的祭祖文化，对咱台湾人来讲是非常重要的。为着咱台湾人就开始产生一项叫做祖神文化。为着要邀是大人，若甲拜，伊就会变神；若无甲拜，伊就变鬼。所以为着呢，你想着拜也免拜。对外人来讲，对子孙来讲，应该拜。因为若毋甲拜，伊会变鬼啊！啊，伊变鬼的时，就去共讨食啊！啊，迄个受到搅扰的人，就开始咒骂。人讲迄到底是啥物人？遐日不老实大人，暗时拢来甲我吵，拢互我袂当好困。啊，所以做囝儿的人，就常常互咒惨，因为老爸做孤魂野鬼。会去为着要讨食，啊，就去害人。啊，做子孙的人当然就咒骂。第二安是大人啊真严歹，真歹。啊，若转来拍囝、拍孙，啊免咯。在世的时阵就足歹啊，较袂着就要讲啊。啊，你即摆无甲拜，无甲拜，即摆讲搁较厉害，所以搁较惊。所以咱华人做子孙的，绝对来拜。无拜伊会变鬼，啊若甲拜伊会变神，台湾人哪会拜？何乐而不为？逐个嘛要。所以即句台湾人哪讲？拜祖先吼，是大人也死无甲拜袂用，爱甲拜。什么理由？因为减一个人咧食，加一个人咧保庇。听有无？减一个人咧食，啊加一个咧保庇，是安怎才有人玩？所以你甲看。做士大人的人，伊真要紧，讲我爱有子孙甲拜，互我会变孤魂野鬼。做囝的人讲，士大人过身，我若无甲拜，安尼我会变不老囝。啊，
啊，是大人若生气，我要怎？啊，所以我就爱友好。我友好呢，我一定爱甲拜。啊，为大呢，我爱做一个牌仔起来，产生一个造神文化。为大呢，伊就想到伊家己年老的时安怎，嘛爱伊个囝安尼做，安尼一代一代的传落。所以你若知影讲，台湾人咧惊是啥？为着伊惊，惊是大人死去是大人咧生气，我无甲拜伊个生气。惊是大人伊去做孤领鬼，会互人咒吵。惊啥物？惊我袂当平安过日子，因为许多人无欢喜。所以大呢，我害怕。当一个人信耶稣了后，你随时甲伊度我上。迄若拜神拜甲真野的人，伊食一路来就想讲歪地歪拜，那你无问题。那一般的人，神明对我嘛无歹，我为什么就爱改教信耶稣？为着咱教会要得着人，就真困难，因为因已经对基督教反感。第二呢，伊若要信的是你无甲解决伊的心主的问题，因为咱有做好道文化所产生的造神文化。若有子孙拜会变神，那你我哪会无爱互子孙甲拜？啊，我会变神呢？我啥哪无爱？当然，逐个人嘛爱。咱若了解咱的文化，啊。通过安尼来设计一个传福音的策略，要带台湾人信主无困难，就是过去咱无好好想，台湾人咧惊伊是啥，伊信的是啥，伊爱的是啥，三项。这三项咱若知的时阵，就真容易带人信耶稣。台湾人咧惊啥？为着伊个惊的关系，人讲啥有信啥，一定。结果咱基督徒讲伊真迷信，咱哪会讲伊真敬虔，真有追求？咱哪讲要甲看迄个歹的迄面？哪会甲咱台湾的乡亲看好的迄面？因为真惊，因为所拜神明袂当解决伊的问题，所以真惊。所以人来讲啥，伊就信啥。遮尔敬虔，遮尔有追求，咱基督徒讲你迷信，就信耶稣则无迷信，伊所信的拢迷信，台湾人哪会接受？伊爱的是啥？就是平安嘛。所以咱甲看见，台湾人惊的是啥？信的是啥？爱的是啥？三项若知，要互台湾人信耶稣真简单。这50多年来，上帝教我就是用这个办法，因为我真清楚台湾人咧惊的是啥，我更较清楚知影伊爱的是啥，我将伊爱互伊就解决，就是耶稣会解决台湾人惊的，耶稣会当互台湾人爱，就是平安。所以若接受耶稣做救主，这代志拢解决。所以我的传福音足简单，台湾人就讲我爱。所以咱即个爱知影咱的文化，基督教，伫咱的文化中间，无法度定根，是因为咱无拜祖先，伊所尊敬的神明，咱甲掠来破破的烧烧的，这对伊来讲真严重。神主牌仔摕来甲破破的烧烧的，伊感觉这是陪祖。咱对这代志，咱过去拢无好好解决，到即久还佫共款。咱讲有做度五常，事实咱长老教会真早就已经有一个真好的名词。咱莫讲度五常，因为度五常是拜他对敌所做的代志。咱莫讲即个度，咱长老会安怎讲？咱讲性别礼拜，你家性别。你莫甲伊读，但早早会晓用即个性别礼拜，通过性别礼拜来想，讲要安怎讲，要安怎计算。
台湾人就袂遐尼去基督教。为怎呢？我伫1年1的即个训练会内面，我就开始传即个信息，互牧师长级有一个新的观念，就讲要安怎互咱的乡亲制作的文化，基督教的福音会通进分。啊，我即摆开始几分钟，我来讲即个代志。真正的有效是啥？真正有效就是，毋是伫安溪岛顶，毋是伫蒙阿波，毋是国去出世。真正的有效是互士大人去天堂。啊，你话一句讲，就是脱轮回入永生，这是真正的有效。毋过无法度，一般的宗教无法度解决即件代志。所以咱讲要真正的有效，要安怎？咱来看咱台湾人过去的信仰。咱讲，啊，恁老的即马啥款？阮老的已经转去啊。咱台湾人若死，讲我都转去啊，转去啊，转去的，客人是安尼讲。啊，若屏东的客人，伊毋是讲转去的，伊毋是安尼讲，伊讲鬼，伊归去啊。无论是转去也好，还是归回嘛好啦。咱要问讲，咱的祖先哪有即个信仰？讲恁老的代志，无讲死，拢讲转去啊。转去倒，灵魂安怎来，就安怎转，很简单。所以世间人死了要去倒？你灵魂是对上帝来，死了爱转去上帝遐，听候活一个生活。这是基督教的信仰。咱的祖先会知影讲转去啊。古早人甲咱安怎教导？人是天生地养。台湾人无圣经通读。毋过拢会知影讲人是对天来，咱较早无轮回的信仰，灵魂是对天来，啊地甲咱养互大，完成任务了，咱要搁倒转来天遐，所以咱叫做转去啊，啊鬼咧，好，古早人安尼甲咱教，现代人安怎讲？往生。慈济功德会伫台湾有真大的贡献，救灾这方面做了真成功。讲话嘛，甲咱解决啦。你若得到什么款人对你好，感恩哦，啊，感恩哦。即马合喙开喙拢感恩。本来这是基督教的话，即马是逐个人拢咧讲感恩。搁一项，台湾人即马无讲死，讲啥？讲往生。咱要问就是讲要往倒位生，啊要安怎往？哦，这个是一个问题。要安怎去啊？啊着往生，啊要安怎往？啊要去倒位生？确实一个真大问题，因为今年。印度的轮回观念，就是一个人若死了，经过49天，伊就搁去投胎出世。对咱的伦理道德来看，这是应变，因为伊搁去投胎出世了，都毋知啊。伊甲咱的关系都无啊，迄是印度人的想法。咱的人毋是安尼啊，咱的人是五代同堂啊，大家斗阵大。所以印度的轮回信仰无合咱的祖先再来的伦理道德，因咱袂使应变啊。讲我甲所亲爱的人，啊我死的是应该应变，因为49天我会无去出世啊，毋知要出世去倒位啊。搁一个较严重的，违反着咱的伦理道德上严重的是啥？我若搁出世来做阮兜的孙仔，啊要安怎？有可能无？有。迄对咱的伦理道德来讲是真大的不好。啊，我讲无法度啊，因为我倒转来投胎啊，啊投胎来做孙啊。
啊，你互咱人伦都乱清起来，所以再来，咱的祖先无轮回的信仰，这是通过佛教传进来中国，中国的皇帝接受，咱才接受。因为当时皇帝信什么教，百姓就信什么教。啊，所以当然咱有即款受着即款的观念。所以真正有效是啥？往生，往倒一生，别无，这上重要。所以真正有效，真正爱往生。啊，一只咱来看往生，要往倒一生，救主耶稣有甲咱启示甲灭门。真正有效，真正甲往生去一个所在生，毋通阁去轮回，这才真正是有效。拄仔咱读的圣经，第约翰福音14章第1节到第3节，耶稣讲：你的心无伫八百，恁信上帝嘛就信我。是安怎人心内的八百？中文圣经翻做忧闷、忧愁。咱的主耶稣讲一句足好的，讲恁信上帝嘛就信我。咱哪会袂晓甲台湾人讲即句话？恁信神嘛就信耶稣。耶稣讲的，讲恁的心无伫八百，恁信上帝嘛就信我。当然，当时这学生要甲耶稣分开的时，因咧心内真艰苦。啊，因拢有伊的信仰，就是伊信神、信上帝。耶稣讲：你信上帝，啊，你嘛就信我。犹太人就是无要信耶稣，甲耶稣定信。耶稣讲：你信神嘛就信我。所以即句话甲台湾人讲上下，毋过咱传福音的人过去拢毋通讲。有耶稣，就无别个神，因为耶稣是唯一的，做那拢假。咱较早谁讲？所以格格不入。来，咱来，这段圣经我慢慢来解说就知影。耶稣知影咱的需要，因为往生这件代志，咱真戆硬，真毋知影要安怎。因为要往生嘛，毋知影要安怎往，啊嘛毋知影要去倒遐生，所以当然人心内就会忧愁。你若知影安怎往，啊要去倒遐生，咱就袂忧愁。啊，所以也都知影人的需要。伊讲恁心内的忧愁。拢是毋免忧愁啦，又甲你讲啦，安怎做耶稣知影人的痛苦呢？因为学生甲老师要分开，迄是肉体分离的痛苦。第二呢，毋知要去倒位啊？老师即摆一个去，毋知要去倒位啊？后摆毋知佫记会着啊袂？所以学生就忧愁。耶稣讲：你毋免忧愁，什么理由？第二再开始讲，讲毋免忧愁的理由是啥？因为主耶稣甲咱启示灵界的秘密，啊，迄个秘密是啥？是讲往生的所在，阿爸会记。人耶稣讲真清楚啊，伫我下爸家有做一个土地，若无我早就甲你讲，第二再讲起。所以人耶稣咧甲你讲真清楚，将天堂的即个奥秘甲咱启示。伊讲往生要往倒一生？阿爸的所在，往生的所在是阿爸的所在。第二呢，别往，别往。耶稣讲：我要带你去。是讲我其实甲你秘密所在，我若甲你秘密了所在，就要来接入你到我遐去。我伫遐，互恁也伫遐。人耶稣讲真清楚呢，因为天堂无住址，带邮票袂到。天堂无住址，一定爱用带。耶稣讲：我来带你。往生安怎往？耶稣带。第三，耶稣甲咱讲：你要往生，迄个阿爸的家是甚物款的情形？毋是真落伍。你知咱台湾人甲许多人送去的所在偌落伍，你知无？咱厝是用纸糊的，咱钱是用粗纸。咱要甲许多人送去迄个落伍的所在，若以后许多人毋着去甲送去，人耶稣讲迄个所在，迄个所在什么所在？
伊拢有做厝体，做厝体就跟咱即摆高雄市，我即摆一个来一个，哇，那发展甲呢，大楼咧遐尼济，已经开发啦。所以也所讲，伫我的爸家有做厝体，就知影啥物，毋免搁补纸厝啊。伊伫遐有做，但用即摆话来讲，已经开发了啊。已开发的国家，无搁用这粗纸来做钱啊。咱足烦恼的，就是讲咱做工地的时，甲许多人送去一个无住址的所在，后摆咱去嘛找袂着。总是也所讲，伫我的爸家是啥物款呢？有做这所在。第二也所讲，讲我伫遐，互恁也伫遐，咱是甲上帝相较大。所以咱要往心，基督徒就无惊。毋过吼，你安尼讲就好啦，耶稣遐尼好，无我来信耶稣啦。毋过我有问题，啥物问题？因为我甲阮的许多人答应讲公妈我要拜啊，我袂使为着安尼，我就去信耶稣，甲公妈也去破坏烧烧了。你知影我的亲人朋友拢安怎讲？财产要治，公妈袂治，大不孝，你知无？我甲许多人答应了，我会使做袂做的代志，有影就对。毋过基督教对这方面较早无解决，信耶稣就是同我上。拢无咧想讲，你敢答应讲，甲许多人答应，人许多人才将这责任交互你，较上咱的许多人拢安尼。你若要拜祖先呢，会加分一份财产互你，财产兼得去啊，走去信耶稣，免讲嘛有一个亲人朋友去死，啊免嘛，我祖先免嘛，我信耶稣，我祖先免嘛，其实。真简单，既然你就信耶稣，甲带来互耶稣就好啊。你就莫甲讲要甲烧掉嘛，你烧掉是不好的行为嘛，毋免。你安怎讲？互祖先皈依耶稣，真简单。你信耶稣，我是台湾人，有我是大人的这责任，我嘛要交互耶稣。拄亲像我的罪，应该爱死，为着我交互耶稣，耶稣甲我担当。安那了，我爱拜祖先的责任，我嘛要交互耶稣，耶稣甲我担当，安尼敢袂使？做都会通担当，是安怎？我有是大人的责任，要交互耶稣，安怎袂当？伫咱民间的信仰真简单，假使我有佛缘，我开始要去皈依伫某啥物庙，我会通甲我的兄弟讲，是大人有是大人的责任，我交互你。我就来去做和尚啊，想拢袂用的。8000年来，咱就是安尼接受啊，共这个意思。我要信耶稣，是我皈依耶稣。那我将我的士大人、有士大人、拜士大人这个责任，我嘛互伊皈依耶稣。我请耶稣甲我担当，敢袂用？所以咱来鼓用一个仪式，互耶稣担当。过来，甲阿东合罗。这是我转化民俗的真要紧的这个，要互台湾人的接受。我来讲这个合路。咱拄有讲一个人若过身了后，就爱有一个小的炉，还有一个灵位甲伊拜。拜一年了后，伊才会当升堂入息，会通名声的祖入宗的牌仔来。伊甲鼓用一个合炉、夹炉的仪式，爱着接来伊的内体，台湾人相信。所以一个人来接受耶稣了后，我的公妈要安怎处理？我带来互耶稣，后来甲伊鼓用一个皈依，咱叫做圣别的嘛，甲伊圣别皈依耶稣。了后呢，爱甲阿东合炉。什么理由就甲阿东合炉？因为阿东是人类的祖先嘛。假使咱若有圣经的时阵，咱编创世纪第5章，你就发现着圣经第一大先甲你讲基督教的神主牌。基督教的神主牌是记载伫创世纪第5章，阿东伊归下了后，神囝
迄个囝叫做赛德，赛德后来就死，赛德几岁时生下来就死，一代一代甲你讲生死，安尼拢总甲你讲交代。拢无讲到伊的生平，干那甲讲到伊几岁当时生，当时死。台湾人的神主牌就是用即款的写法，这是咱人类上第一早的家谱就对。伊记在伊遐，那台湾人就是变做神主牌，迄就是家谱。伊当时生，当时死，当时生，当时死，啊一代一代写迄个牌啊内底，就是甲咱的圣经创世纪第5章共意思。好嘞，为着安尼，咱圣经公会有出一本圣经，这本圣经叫做家族圣经，反正这本就是啊，这本叫做家族圣经。我一个看就知，伊内底有即个咱的家谱，就是阮家的家谱，阮的家谱，伫即个内底。迄个家谱内底呢，你会当写咱祖先的名，后来甲去面听头的。因为人类是对亚当来。已经甲你讲头啊，迄个10代，迄个10代的祖先，后来就转去无啊。所以咱要甲咱的祖先，咱信耶稣人的祖先，甲写在圣经的内底，伫迄个阮的家谱的内底。那安尼话一句讲，对台湾人来讲，就是甲迄个普通的定位的牌啊，迄个人的名，甲写在祖先牌的内底。咱的祖先就是对阿当啊，你就甲写阿当的名下嘛。台湾人叫做甲罗啦，所以就话你甲甲罗了，即本圣经就放在车头的。后来更个牌来讲，基督是阮兜的主人，基督是我家之主。即本圣经就是基督教的神主牌。敢若有一项无烧香，因为香会通灵，无要烧香。后来即本去味啊。若做鸡的时阵，就甲迄只发达一代迄只甲变起来，咱要做鸡，后来显开，咱就当插花，啊甚至有人点灯，啊请牧师来主持，咱叫做做鸡啊，随事礼拜。后来就读伊的生平，内面留落来这资料，啊一代一代人传落。甲咱的文化永续思源的建筑文化，来转移来伫圣经内底，这本就继续直传落，两家顺风直传落，来做一个见证，讲人对倒落来，对阮的祖先来无对，毋过阮的祖先对倒落来，是对人类第一代亚当传落来，啊那亚当对倒落来，对上帝来。伊才叫做真正的饮水思源。台湾人一定爱有一个仪式，互伊会通将伊友好士大人，或者即间转移去耶稣，将即个合罗甲罗的即款的信仰，互伊继续传承落。而且是饮水思源的一个孝道行为。假使咱安尼做，台湾人袂有传基督教。所以圣经公会为着咱台湾人设计一本叫做《家族圣经》，这一本9公分，真大本，金字的，佫是皮做。所以顶回我甲圣经公会的总干事就是讨论这样代志，用一本出来，互台湾的基督教会当建根伫台湾的文化。咱教会已经真早就有一本，我毋知影咱咧活用这本啊。一本就是互初代信耶稣的人，互因安尼迄个建筑的文化，有一个所在通接近转移。搁像几分钟我讲，神明对我有恩，我甲神明咒过纸下过愿，我嘛互神明做客囝。我若信耶稣，要安怎？过去基督教拢无咧处理这。信耶稣也来破坏条条，毋对。对宗教的观念来看，对因真大的侮辱。所以咱即摆通举用啥？叫做属灵的接近转移，
爱甲举行一个仪式。神明对你有恩，当然咯，因对祖先一日拜来，阿嬷就一日讲啊，讲神明较早安怎救你，安怎救你，人伊讲一个故事互你听。咱将神明对我的恩交互耶稣，请耶稣替我行。我甲神明手过抓，下过弯，我才信耶稣，无法度搁行啊。我交互耶稣，请主耶稣替我解决。我较早有神明做客囝，因为我歹学饲，啊有神明做客囝，啊即摆甲我饲较大汉，啊我即摆走去信耶稣，啊搁有上帝做囝，安尼就过河拆桥。基督教过去无甲解决，违反着咱的伦理道德啊！你歹学饲的时，就去找神明，啊让神明甲你保庇，即摆互你大人啊！你走去信耶稣，啊神明莫插一讲，来甲破破条条，那世界有遐尔阿白，教人讲遐尔可怜的，咱代替人想啊！咱甲人讲啥物伊毋信，伊毋信，因为已经违背着伦理道德，伊哪较信？但神明对遐尔好，啊信耶稣你有人破破条，讲掠来甲破破条，有人甲你讲掠来甲破破条。但有人心内好，所以为着安尼，咱会当甲举行神明退位，归顺耶稣。因为神明有就神的仪式嘛，咱搁甲举行神明退位，归顺耶稣。啊，你伊的灵就袂黑袂走。啊，但即个红啊，即仙红啊，迄是一个艺术品。你甲举行神明退位的时，灵就出来。归顺耶稣，因为耶稣是万神之神、万主之主，互伊有一个归属。后来这些人啊，看要安怎处理，有正常方法。当然上简单，火化归耶稣。台湾人会接受，你袂使讲耶稣，是台湾人就反感。你讲火化归耶稣，安尼啥？转化民俗。带人到伫上帝面前，这是今仔日基督教伫台湾真需要突破的福音作用。今仔日我拄一点钟，我直接来甲咱分享，关于这个孝道的文化。所以咱用安尼互相勉励。主要所讲，我的爸家有侪厝地，若无我就甲你讲啊，早就甲你讲，就表示有。我耶稣毋是要互咱去遐大。耶稣讲啥？耶稣讲，我要甲你备份所在，了后再带你来去我遐大，我伫遐，你嘛伫遐。所以咱基督徒要去的所在，是甲耶稣斗阵大的所在。而我的爸家有侪所在，这人要去，灵魂对倒落来，就爱归伫创造伊的主，遐天后换一个生活。基督徒毋是要去遐。基督徒是去耶稣准备的所在，要甲耶稣相共大。所以基督徒是一个蒙福蒙恩的人。今仔咱在座若有咱的乡亲，今仔日听这个信息了后，你知影讲耶稣是咱唯一的救主，敢若伊会甲咱准备所在，敢若伊要带咱去伊的所在大。你甲看，咱拜神，咱阁有带一个神，有足大的度量，讲来阮兜大，无啦，敢若救主耶稣来。咱今仔日有福气，接受耶稣做你的救主，要真重要。来，叫一个基督文，这个基督文会当帮助一个人，转来到上帝面前。啊，为着要，互大家安尼有一个印象。咱这基督徒会当斗阵念，宇宙的主宰，活命的源头，救主耶稣。我现在诚心打开心门，接受你做我的救主，由你赦免我一切的罪过，担当罪所挂我的救助甲保佑。我决心要离开罪恶，无恶用这做的礼仪来祭拜。我现在要认祖归宗，
将来得以承受永生的福乐。现在由你进入伫我心灵的内面，赐予我平安喜乐的人生。我诚心向你祈祷，可求你垂听，奉主耶稣的圣名祈祷，阿门。